林太太，你所有检查拢真正常。医生啊，若你是安怎，我太太伊无胃口啊，而且有当时叫伊冰棒啊。伊有心啊，我太太有心啊。韵如，恁也毋捌做过检查哦？伊也毋捌啦。水某呀，原来你是有心的病囝啦，无怪情绪遮尔无稳定。唉，我真正够糊涂的，煞袂记讲有这款的可能。你给我对无爽快无哈？志文，你莫阁讲啊，医生还搁你看诊呢。哦，好，医生，歹势啦。若你即摆好敲电话来嘛，甲阿妈讲一个好消息吼。莫遮尔着急啊！早晚阿妈拢爱知影的，就是甲阿妈讲一个好消息啦。你看吼，有啥物爱注意的所在，你问医生啦吼。等下我连伊入来，等我吼。医生，那安尼我有心差不多偌久啊？差不多有3礼拜。3礼拜啊？囡仔应该是红姐。好，连夜登记啊。拜拜。水妹，你来出来啊？应该知影，拢知影，唔免阁问啊。嘛是啦吼。是讲你来看，敢若无欢喜哈？哪有？可能是受意外。我嘛是呢，也毋过我感觉这个囡仔吼来了拄啊好啦。拢是我啦，无够体贴啦。毋知影吼，你竟然是有死，毋则情绪无稳定，拢是我毋好啦。好啊，你莫阁讲啊。好啦，我莫自责啦，我知我自责吼，你心情嘛会无好啦，我都莫阁讲啊。咱即摆吼，等下欢欢喜喜倒来厝的，阿妈拄则电话内面吼，佮叫我吼赶紧带你倒来厝的呢，吼。哎呦，我的水某有心啊！我的水某有心啊！哎呦，我的水某有心啊！我有心啊！我要做爸爸，我要做爸爸，我要做爸爸！你竟然玉如啃落来啦！哎呦，你哦，我互你惊到哦，遐要血啊，搁呛管啊啦！玉如有心地的，你哪会安尼甲抱起来洗啦？我都欢喜嘛！哎呀，欢喜嘛袂当安尼，来，紧坐紧坐。这个。玉如啊，你检查囡仔偌大汉啊3礼拜。医生还佫讲啥无？大人啊囡仔拢好势吼。拢真好啊。哦，无怪昨暗食袂落啦，袂要紧啦，过一阵啊吼，等你食会落吼，我才替你订补体兼开鼻的药粉互你食。阿妈，唔免麻烦啦。那会麻烦啦，毋过你家己莫细腻呢，物件毋通乌白食啦。佫有啊，公司的工课吼，我看是毋是要叫人替你？唔免啦。你佫要上班哦？阿妈，可能是玉露吼，才多有心啦，暂时无想要公司人知影啦。玉如过路吼嘛有道理啦，袂要紧啦。查某人腹肚吼掂一腹大，安尼囡仔吼才会好生佫好带。哇，阿妈，你可样念歌呢押韵哦？迄当然的啊，是讲吼囡仔要来吼嘛有看恁呢。这2天吼恁较无冤家，伊就这时阵走来啊。你就唔通冤互囡仔听哦。阿母的感情吼，嘛爱慢慢仔甲培养起来，知影无？阿妈，我甲韵如的感情吼本来就真好啊，也是可能吼进前韵如因有心啊，所以情绪较无稳定啦，讲话毋才会较无客气啦。对，你讲安尼对啦。水妹，我今日开始吼，咱过咱吼想要期待日子啊咧。对啦妈，你敢唔甲爸妈因讲啊？袂啦，是安怎无讲啊？等下再甲因讲啦。我咧等恁转来烧香啦，甲公妈报这好消息。林家祖先在上，新妇杨阿梅今日带林家的子孙志文杨阿母
来甲公妈报告，咱离房的新妇韵如嘛有新啊。韵如，你敢知影是查甫还是查某的？也唔知呢。公妈拢听到吼，伊讲也唔知影啦。啊，毋过吼，查甫孙嘛好，查某孙嘛好，拢是咱林家的骨肉啦。请哦，祖公祖妈保庇韵如，甲伊腹肚内囡仔会用出入平安，互伊甲佳云拢会用顺利生产，互咱林家子孙满堂，香烟不断。感谢公妈。代志哪会变成安尼？腹肚内底这个囡仔，是要安怎才好？水妹啊，你想咱应该生查甫的，也生查某的较好啊？拢唔好。啥物？哦，拢好啦。毋管吼，咱的 baby 哦是查甫的是查某的哦，我拢共款疼痛。等囡仔若生落来啦，咱才开始规划咱的家庭生活啊。水妹，啊你敢有其他想法啊？志文，咱莫阁讲囡仔的代志好无？我这忝的是要困啊。哦，好啦好啦，安尼你赶紧困，我莫甲你吵。即马志文甲阿嬷拢知影我有心啊。这个囡仔要摕掉，恐惊有困难。啊，毋过若是无摕掉，去互因知影，这个囡仔是冯杰的，代志就会愈严重。阮公司已经同意要帮恁结婚姻，就是讲主导这个计划的人是林志文。我无想要啥物听林志文的，要无讲落去用抢伊啊！阮丈人怕安怎看？送尾予我的人，一定就是把手机啊留予我的人。这个人到底是啥？安尼创着我，到底有啥物目的？我有心，是你的囡仔。会惊是，你想要离开我对无？我足欢喜的，我欢喜到我唔知要讲啥。你要我甲囡仔生落？这个人根本都搞做笑的啦！但是我找啥是啥，我绝对甲你活活放过。拍摄，不要紧无？嘿，你这人是无生目睭呀，叫我不要看咯！拍摄啦，我替你扣。我当然嘛是去替妍希调高某的代志啊。敢讲你认为这件代志真简单是？你莫假啊！你若真正有够力，你放一句话就好啊！你敢有必要跟我讲遐尼老实？安娜，这一下，你的包包内面哪有这款物件？你是有这种方式，你跟人抢代志？我要甲囡仔摕，结束咱两个关系。我袂用的，我袂当无你的玉露，我袂当无你啊！我已经想清楚了，你即摆会当替我动手术，摕掉就无啊。若果囡仔摕掉，伊人我可能嘛保护，安尼我的计划就会受到影响。蔡映如小姐，这边请。伫东港的海岸，想着阿龙啊疼心肝。冷风阵阵不知寒，对着海边紧紧看。